二爸，熊哥，这是我老大。哦，你好，行。熊哥，这没问题吧？这可是我们最好的货，替我谢谢你们老大。 熊哥，慢走啊！你不走？哎，我再玩会儿。嗯，哥，来一个。好，我哥，我哥，你也喝。好，来，你真的出去了，我还以为他们骗我呢呢。那女孩你认识？啊，认识。要不跟我一起玩玩？你不玩了？你低调点啊！哎，我知道，知道啊。 试试看，这个比刚刚那个还好。那我能见到小天哥哥吗？抽完这支烟，就没有你见不到的人。好热啊，好刺眼啊！那我给你脱件衣服好不好啊？ 小天哥哥呢？我不就是你的小天哥哥吗？干什么呢？干什么？小天哥哥。 醒醒。